在家里楼下给他露一手，这些菜怎么能切得又快又好看呀？原来是这事儿呀，简单，跟我来，让你看看大厨是怎么切菜的。一，切包菜，先把它一切两半，然后用去皮刀从边缘开始刮，特别轻松就可以切丝了哟。二，切黄瓜，先去头去尾，然后像这样斜45度切几刀，再竖着去切它。漂亮的黄瓜片都切出来了。三，切大葱，从中间切开两半，然后反过来去切丝儿，特别快。四，切姜末，先用叉子像这样刮掉生姜皮，然后用叉子的尖尖在生姜上来回磨，生姜末很快就切出来了。五，切洋葱，先把洋葱对半切开，再这样给它切开花，接着横着来一刀，然后竖着切，刀刀下去都是钉儿，还不容易辣眼睛。六，切菜椒，先把辣椒的两边去掉，然后纵切一刀，把它铺开在案板上去籽。接下来不管是切辣椒丝儿还是辣椒丁儿，都一样行云流水了。哇。